谢谢你啊，不用了。换做是任何一个人，我都会这么做。我请你吃个饭吧。不了。想跟你表达我的谢意，还是请你吃个饭吧。哎，七号两瓶啤酒。 来来来，加点。喂，我说请你吃饭，没要请你吃这个。我跟你说，我真的不喜欢陆家嘴那一套，非要什么人均一千，我就喜欢吃这个。老谭，哎，小童，下个雨还过来啊？又来十个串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老样是吧？行，得嘞，请坐，请坐。哎，那个四瓶啤酒啊。好嘞，冰镇的。 啊，对，常温的。啊，两个冰镇，两个常温。OK， 好嘞。谢谢你啊。你今天晚上已经跟我说过很多次谢谢了，不需要谢我。好。 我简一点，你爱听的说吧。今天你救了我，
咱们算是扯平了，互不相欠。但是，我必须要说一点，我所有对商业的判断，包括对你项目的判断，我从来不掺和一点私人的感情。你不信吗？我只是想跟你说清楚一点，不管你怎么看待我童宇这个人，我希望你对待我的项目不要有任何的有色眼睛。我答应你。我觉得你看起来跟平时很不一样。你呢？今天你遇到了危险，我会去救你、抱着你。其实这一切都是我的本能反应。我看到了一个下雨的夜晚。到你了。我今天走上马路的那一刹那，是我脑海中反复出现很多次的画面。你知道吗？那种感觉，它是一种超过现实，跟所有的一切都没有关系，就是那种幸福的瞬间。你抱我的那一刻，我觉得离那个瞬间特别近。下雨的夜晚，冷酷的铁，还有飘散在空中的发丝，一缕缕的。看来你把关的瞬间都无比的灰暗。我们都一样。咱们俩认识那么长时间了，好像还没有真正的认识过真正的彼此。下雨天我们总是带着伞，对吗？但是下雨的夜晚不是永远都有人会撑伞。只是你今天没有带伞。都一样啊。我很幸运啊，今天被你拉了回来。但是不会每一天都这么幸运，你好好珍惜吧。总会有晴天的，对吗？我只希望明天是个晴天吧。对了，我们加个微信吧。就算是普通同事，也应该有个微信吧。我扫你。好了。谢谢你。晚安。